好，来同学，那我们刚刚已经把力矩的一个基本观念，然后如何找力倍有效的是怎样，无效的是怎么样，都介绍过了。然后我们刚刚也偷偷的讲了另外一个方式，就是呢，我的力倍反正就固定是这段不动，然后呢，如何去从力量的分解一样可以找到我力矩的大小。这个地方呢，你听得懂的呢，还是可以尽量吸收。那我们现在这些前置作业都完毕之后呢，我就终于可以来讲我这个章节的中心思想、中心目标，就是杠杆。来，我们来看到70页最下面。来，首先呢，我们要先来呢了解一下什么叫杠杆。那其实杠杆呢很简单，在哪里？你家啊。我们呢只要是绕着一个固定的支点或转轴呢来做旋转的这一根硬的棒子，它就有叫做杠杆。可以吗？它叫做杠杆。那所谓的杠杆原理呢，也就是我们在描述这个杠杆在转动的一个过程之中呢的一些情况。好，那请你翻到72页，我们来说明一下杠杆的各部位的一个名称。我们来画个图。它这是最整齐。你用。好，我们看一下，这是有点像是一个所谓的跷跷板，是不是长得很像这个东西？那其实跷跷板也是一种杠杆原理的一个实际的生活的应用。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上面呢有什么地方是我们要认识的。第一个，来最重要的，做杠杆原理首要知道的支点在哪？支点是这个。但是我们就要提醒大家，支点不见得永远都长这样。这个是已经算是非常明显画给你看的支点。如果今天的题目是长得像72页右下角那一题的话，请问你它的支点在哪？它有三角形吗？有啊。72页右下角那一题，不是左下角，左右不分啊。右下角那一题有三角形吗？没有啊，支点在哪里？怎么办？螺丝那边，你看，有人居了。不是螺丝那边的，是那根啊。来，我们来去那个帮支点做一下定义。支点就是什么呢？永远不动的那个点。你看你这个整个装置，你这个整个杠杆哪一个部位是不管你怎么产生转动，都好，哪一个点是永远的都不会动的那个点，就是我们的支点，了解不了解？所以如果你有这个概念的话，你就可以知道说，72页右下那一题，我们的支点会在哪里？是不是我们的螺丝左方的那个跟地板接触的那个点 ？Yes， 对不对 ？OK， 所以这个呢是一个基本对支点的一个认识，好吗？好，那我们接着来，我们来描述一下。我说这里假设有一个东西，
这里有一个东西。来这个地方啊，其实我们直接来做一个分析就好，我们直接的单纯用力学来做分析。这个地方呢，两边都有摆个物体。我问你一件事情，哪一边比较重？啊？左边比较重，对不对？这边比较重，确定？哪边比较重？左边比较重，觉得左边比较重的举手。好方向，觉得右边比较重的举手。那有人一脸狐疑，因为觉得老师又要骗我。没有，相信你的逻辑，相信你所学，用我们的科学的一个条件、一些线索来做判断。当然是左边嘛，为什么？左边的力矩，不，左边的力背是比较短，你力背比人家短，就代表你怎样？就代表你比较弱，然后你却又能够把人家压下，代表你这个人力很怎样？重。很重，跷跷板没忘过，懂吗？哦，所以这是一个基本的常识判断，好不好？好，那我现在会说一件事情，这地方的重量，我说要叫它多弯。这个地方有没有重量？当然有嘛，向下。好，请问你，在这整个装置里面，有没有什么力量是应该画，但是老师还没画到？好，所以我要做这个训练，因为你们国中生最不会的就是力学分析。力学分析第一步，就必须要把所有有作用的力量全部画出来，准确的画出来。所以，请问你哪里还有作用力？有没有画？支点有作用力，谁说的？我。好，很好，支点有作用力。那支点作用力向什么方向？向上还是向下？上。为什么？你这么多东西压在我们的支点上面，支点要不要顶着你们啊？要不要？这支点力量一定向哪？支点力量一定要向上，好不好？这个观念赶快建立起来，因为很多人对于支点的这个力量的方向性啊，不知道怎么判断，好不好？就想嘛，我支点要顶着你们嘛，所以我的力量一定要向上。我说这叫 N1， 可以吗？还有没有哪个力量没画到？快点！地板的反作用力。哦哟！万有引力那个 C。啊？万有引力。谁的万有引力？就是那个正方形。啊？那个万有引力不是重量吗？对。它有往上的。啊，东西靠平衡力哦。红海，观念哦，要小心哦，观念有点混淆。摩擦力。摩擦力。没有掉下来。我哪里有摩擦力啊？就是那个 W 那个东西没掉下来。不是啊，玩跷跷板的时候不是有个扶手吗？没有。假装它有扶手。好，所以我今天不考虑摩擦力。可不理他啊。好，来，这里，我跟地板有没有接触？我跟地板有没有接触？有。为什么我没有沉下去？啊？为什么我没有沉到地底下去？因为地板干嘛？地板撑着我，对不对？所以地板这地方一定有另外一个支撑力，撑着我。否则我这地方应该会怎样？陷下去，懂不懂 ？OK。所以以上就是我这个装置啊，所有的力量，这是一定要会的，因为这种装置这种题目呢，你会在这段时间不断的看到。OK， 好，那接着再来，来老师你说，老师你看那个讲义72页右上角，什么施力点啊，施力背，抗力点，抗力背。其实这个地方我是觉得，我个人是觉得你就看看就好，
你就看看就好，了解吗？因为我们老师考试的时候呢，并不会针对这个文字上的枝微末节呢，去刁难你，因为你去讨论什么施力或者是抗力，那其实不是很重要。重要的是你要了解它的整个运动的状态，好不好？那简单的说，按照我这个直接做一个对应而已，我不再写。你看，按照题目所求，我的施力在哪里？这是我的施力。就跟讲义跟黑板都有对到，这是施力，这是施力点，这是施力，这是什么？抗力点，抗力，对不对？正确。做这个命名要干嘛？做这个命名要干什么？好看啊。要看。好看。好看。其实基本上你在他说这个东西呢，其实会跟一个简单机械来做一个结合。所谓的施力跟抗力呢，其实应该要放在，我个人是认为应该要放在简单机械那边再来一个，会更好。为什么？我们杠杆原理的目的是干嘛？知道吗？这些东西呢是来帮助我们设计一些好用、省力的工具，来让我们的工作更有效率。比如说，水龙头算不算杠杆原理的应用？算不算？算。那我要转动它的时候，我是对它施力，对不对？这就是所谓的施力。那它的抗力是什么呢？它的抗力是什么？摩擦力，懂吗？我们的摩擦力呢？水龙头要转开，一开始是不是很紧？为什么很紧？它那时候摩擦力很大，所以那时候摩擦力是就是所谓的一个抗力，听懂意思吗？所以是在那个日常生活的使用上面，我觉得那时候在讨论施力跟抗力才会有意义。那这地方呢，我们先不要管那么多，我们先来了解它的整个机制，以及呢它是整个平衡状态是怎么样，以及它的力矩到底是怎么作用，比较实在，好不好 ？OK， 好，那么现在我问你一件事情，这个东西，人家跷跷板这东西，它现在在干嘛？它在做什么运动 ？What is it doing？ 没错，文法没错。What is it doing？ 在做什么？在做什么运动？它目前在干嘛？自由落体。自由落体有吗？等速度有吗？它不过就是在这边干嘛？镜子在这边发呆，不是吗？对不对？所以它现在干嘛？我说它现在是一个镜子，那镜子我们讲的专业一点叫什么衡？它现在是一个平衡的状态，对。它现在又平衡，而且它现在是这个镜子的状态，对不对？所以这样的一个平衡法叫气力。或者叫气力平衡。OK， 好，那接下来呢，5分钟，请你专心。我要讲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这是其实而已。中间观念3，静力平衡。来，什么叫静力平衡呢？来，注意听，我们再把清末的水挪出来。静力平衡呢，就是我们的平衡的最终境界，代表什么？你能不能移动？那你能不能转动？都不行，既不移动也不转动，就叫静力平衡。OK， 这边写一下。不移动，且不转动，就要静力平衡，可以吗？好，那我们一样呢，来做一下理论的讨论。同学，
不移动。那要怎样才会不移动？立着你，不做动。来，我们来讨论一下，怎样才能不移动？合力等于零。合力等于0嘛，对不对 ？OK， 因为我们说过一句话，合力等于0，怎样？近者恒近嘛，对不对？代表它根本不会动。OK， 哦，所以不移动呢就叫合力等于0。OK， 那对你们国中生而言呢，我再写细一点。你们国中的合力等于0呢，只有2个情况。等速度。不是。向上总力等于向下总力，或者向右总力等于向左。你们只会处理这种情况而已，别的不会，别的不会，可以吗 ？OK， 所以这是不移动的一个条件。OK， 接下来第二个，不转动。来，不转动的条件是什么？不移动加合力等于0，那不转动是谁要等于0？力矩加合力，有合力就有什么？就有合力矩，对不对？喝个水。哎，冬天啊，喉咙比较容易干。所以冬天啊，其实你们要多喝水，因为其实冬天的时候，我们的身体反而比较不容易觉得渴。为什么？因为你比较不会流汗。可是其实呢，这个时候你反而要多注意补充水分，因为很多人会因此不小心就忘记喝水，那反而不好。不转动就是什么？合力矩等于0，我们说 L 和。那什么叫 L 和等于0？因为我们刚刚不是有探讨一个叫方向性嘛，我们力矩只有几个方向？2个，一个是顺，一个是逆。我们来看这，我们先对这几个力量造成的力矩方向性来做一个讨论。来，我问你，现在支点在这里哦，来头看一下，快点，这个W2是怎样转的？是不是这样转？顺还逆？我这边偷偷写一个顺。这个 N2嘞，什么声？这是顺嘛，对不对？所以要小心哦，一不小心就会看错。W1呢？是不是逆？对不对？那我现在还有一个嘛，N1呢 ？N1 顺还逆？N1顺还逆？顺你的头啊，顺。N1 有没有产生力矩？没有嘛，力延长线通过支点不生力矩，所以这根本就不用讨论顺不顺，了解吗？好，那既然是这样的话，我现在有几个力矩作用在我上面，1、2、3。那所谓的合力矩等于0是什么呢？就是你所有的顺时针的力矩的效应，跟所有逆时针力矩的效应要完全怎样相等。所以我这边会这么写。所有的顺时针力矩相加，会等于所有的逆时针力矩相加。这个就是呢，我们这个章节最重要的这个。可以吗？这是我们解题非常重要的一个关系式。我们在这个章节呢，会不断的遇到它，所以就要赶快跟它打好关系。OK， 好，所以我们在解题的时候，你只要发现它静止不动，你只要发现它是呢静力平衡呢，你没有第二条路，你一定是把不移动合力等于0的条件列式写出来。第二个，把不转动合力矩等于0的分析式也写出来。你要问什么？
目问什么，就通通都可以给，了解吗 ？OK， 不信我们直接用这个图来做一个讲解，请看72页左下角例题2，左下角例题2，可以吗？来，老师这个图啊的方向是不是跟它不太一样？那我就稍微偷偷的改一下就好了。我这样说，我说这个就是我们题目的 A， 可以吗？然后这个就是题目的 B， 然后这个是 O 点，哦，然后那个力背的长短比例啊，它都是怎样 ？OA 比上 OB 是几比几？好 ，OA 3，OB 是多少？是3比0。我知道这长短比例可能不太一样，不过我们透过数字的标记，哦，是不是一样可以做计算 ？OK， 哦，所以呢，我现在只是把72页左下角那个跷跷板啊，整个怎样左右互换而已，这结果会不会有什么改变？不会哦，听得懂我意思吗？可以接受吧 ？Yes or no， 同学 ？Yes，OK，very good。好，那我们现在来看第一条要问我们什么？我们就直接做解题了。现在知道72页第一条，第一条问什么？说合力跟合力矩学是多少？学是多少？啊？你看它有没有在移动吗？没有。合力就一定等于。 A。你看它有没有在转动吗？它有没有在转动？没有。合力矩就一定等于。第一条根本不用算。那他要怎么画在转动？啊？他要怎么画在转动？啊？你说他怎么画，在纸上画出他在转动，对不对？对啊。无法。所以就写你们国中生只会做这一个，你们国中生只会做记忆，其他的不会。懂不懂我在讲什么？你国中生只会做这种动起来，真的在转是高中生在做的事情，你们不用学。那怎么画？啊，你就画个箭头说，很简单啊，你就画个箭头说，哦，他现在是往这个方向转，他就是你就知道他是在往哪个方向转，很好。可是国中呢，基本上要做计算的部分呢，你只会做精力平衡，听懂意思没有？真的在转动的转起来呢，顶多也只是让你判断一下，哦，哪边的力矩比较大，就这样子结束，懂不懂意思？哦 ，OK， 所以你们其中你们学的都很简单，你只要能够每个都把它掌握住，真的不难啊，好不好 ？OK， 来看例题第一小题，这都是零，没有问题。第二小题为什么？说达平衡时把平衡圈起来，他没有特别讲，平衡两个字一出现就是精力平衡，你懂没有？哦，你自己在平衡上面写两个字，写几个字，写 F 和等于0 ，L 和等于0，强调一下。好，那他说什么呢？第二小题达平衡的时候，地面给予 B 点的伸多少？他问谁 ？B 点。他是问这个 N 度，对不对？怎么办？我跟你讲，这个解题方法你给我学哈，你不要管题目问什么，你不要管3720，这个流程你学下来，为什么全部都会？好不好？第一个先做合理点。好，合理点你怎么做？你看一下，你看一下你现在这个题目，你的力量。方向是要不向上，要不就向下，对不对？那你既然合力要等于0的话，代表你的向上阻力跟向下阻力相加一定要怎么样？相等。所以向上的是 N1 加 N2，一定要等于谁？是一定要等于呢向下的 W1 加上 W2，是不是这个式子？一定要这样成立，对不对？好，那写完这个，卢老师写的这个没有用啊！我要的是谁？我要的是 N2 嘛。然后呢 ，W1 跟 W2 是多少？题目有算有告诉我 ，W1 是多少 ？W1 是 B 的哦 ，B 是50哦 ，B 是50克。
啊 A 是30个。我虽然知道这个结果叫做80个，可是我 N1 不知道 ，N2 也不知道，解得出来吗？一个方程式两个位之数解得出来吗？解不出来，那怎么办？没差，先摆着，先摆着，可以吗？接着第二小题，不是第二个步骤，合力解决之后，再来解决合力矩的 L 和等。那 L 和等于什么意思呢？你就说你只会这个吗？跟你一开始写都不要偷懒，我写什么你就写什么。我让 L 顺相加，要跟 L 逆相加要相等。然后我再把所有的顺时针力矩，透过我们一开始学的这个数学关系式，把它给表示出来，可以吗 ？OK， 好，那现在这地方请小心，因为版面有点小，我把它往右拉。我要先看看现在 L 顺到底有谁？我现在有几个顺的？一个、2个，所以我们现在要的是谁？顺的是不是 L W 加上 L 的 N 度，对不对？会等于谁？逆的只有一个人就是谁 ？L 的 W 是不是这样？对不对？好，那再来，我就把它拉到这边来，可以吗？那 L 的 W2 怎么写呢？来，请看，我是用 W2 的重量乘以 W2 的力倍。好，哇，它力倍忘记画了，怎么办？画一下就好。来，快点，赶快。所以此时呢，找力倍找一下好不好？来，力延长线画一下，找到支点。你看，多画长一点。找到支点，去对我们的力延长线呢，是做一个垂线，所以这个呢是 W2 嘛，我说这个叫做 D， 这是 W2 的力倍，可以吗？同样的道理，对我们的 W1， 从支点去做一个力的延长线，这个呢是 W1 的力倍，我这样就找力倍了，对不对？但是你看，我开始写，我先慢慢写，好不好？希望你能够把所有的流程呢学得扎实。好，那现在呢，我们针对跟上哦，我针对 LW2 来做一个数字的一个列式，来，它就是用 W2 乘以它的力倍。对不对？再加上谁？用 N2 的量子乘以它的力倍 ，N2 的力倍是谁？哎 ，N2 的力倍是不是也是这个 D1？ 对不对？哎 ，D1 对吗？对，我乘以 D1 会等于谁 ？W1 的力就是用 W1 的重量乘以谁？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关系式里面，已经知道的是谁？我只知道 W 是多少，我只知道 W1 多少 ，N2 知不知道 ？N2 知不知道？不知道。D1 知不知道？不知道。D2 知不知道？不知道。对不对？我相信有人看到这边呢是不行，但是我告诉你，我现在写的东西跟图画一关都没有。那题画在哪里就结束了？题画在这里，跟这里就结束了，剩下的叫做数学基本能力，可以吗？你尽量跟，好不好？你先跟着，你先尽量跟着 ，OK？ 那怎么办呢？想办法来，哎，我要怎么来看一下？老师，这个三角形没有给我角度啊。我无法用边角关系去求，怎么办？但是你不要只看一个三角形，同时看两个三角形，好不好？你会发现这两个三角形，它是一个什么？什么式？它是不是相似？对不对？为什么？
对顶角度相等，两个都直角，第三个角不会一样，这是不是一个相似 ？A， 对不对 ？A 相似。好，既然是相似型的话，它们的边长就会怎样成比例？如果这一段比上这一段叫3比5的话，那这一段比上这一段一定也要是3比5。对，所以我们得到一个结果，我们把它勾起来这里，好不好？把面减小，勾起来这里。所以呢，我用 D1 比上 D2， 是不是可以写成这样 ？D1 比上 D2， 就应该等于5比上3，是不是可以写成5比上3？我直接写成分式，这个基本能力应该可以接受吧 ？OK， 那这样是什么意思呢？这样的意思是说，我可不可以做一件事情？什么事情？来，我想要把 D2 是多少 D1 给表现出来。为什么？你看一下，这边有一个 D2 跟2个 D1， 我尽量在做数学的处理的时候呢，我是不是尽量能够把步骤用到最少最好，对不对？所以如果你看我们目标是什么？我如果可以把 D2 是多少 D1 给换掉的话，是不是这里有 D1？ 这里也有 D1， 这里也有 D1， 就可以通通干嘛？消掉。对，所以我的目标是把 D2 等于多少 D1？ 好，那你看哦 ，D2 等于多少 D1？ 我是把 D2 乘到右边去，然后把这三分之5呢乘过来，可以吗？这 D2 等于多少？这等于3/5。这个可以把基本数学能力，然后呢带进来。你看，我把 D2 直接换成呢3/5的 D1。之后，请看，来撑一下，这个地方我一定要先这样子，然后待会跟你讲你怎么看就好。来，专心哦，因为打桩的时候是学生呢最容易分心跟涣散的时候。好，再撑1分钟，看这里，这有D1约掉，有D1约掉，有D1约掉。其实你发现整个式子的位置数只剩下谁？剩下 N 这个位置数。大家数多少知道？大家多少我也不知道。我把数字再拉进来，发现就会很简单。大家数多少？30。30乘以3/5，加 N 度，会等于多少？大家读完是多少？50。30乘以3/5多少？这边是18，加 N 度等于50，所以 N 度多少？啊？可以吧？这也是18，没有问题吧？30乘以5/3是18，没有问题吧？18加 N 度等于50，所以 N 度是32。OK， 好 ，N 度是32，我们第二层是不是就算出来了？对不对？这老师这么麻烦，我怎么算啊？一开始你一定要这个步骤，你要自己走过，才够扎实。那如果是考试选的节奏怎么做？我教你。来，考试的时候就不要这么麻烦。考试的时候，这是3比5，它是3比5 ，D2 直接带3 ，D1 直接带下去，懂吗？懂吗？哦，但是你在这样用的前提是，你有能力把这整个流程操作一遍，你才有资格直接做比例的简化运用。否则，你要是这样只会这样用习惯，你算到后来，你就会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就流于呢，就变成只是呢，看到题目就知道这样子，可是在干嘛？背后的理化意义，你完全都不知道。听懂我意思没有 ？OK， 哦，知道在讲什么哦？哦，如果考试的时候呢，题目比例就直接带 ，OK， 它第三条用什么？支架是真理，现在是问 N1。来，这个时候我就跟你讲 N1的公式在，这道10分钟内，看过来 ，N1 加 N2等于多少？我们刚刚算出来 N2是多少？
？N1 加32多少？好，所以N1 加32是80，所以 N1 是多少？N1 多少？半秒钟。这就是我说的，你不要偷懒，你不要呢补习班学了一些有的没有的，然后呢，考试的时候就东一个西一个式，你不管他怎么问，你一律按照这个标准流程，先把合理等级写出来，再把合理等级再写出来。他要问什么，一定全部都可以回答，懂不懂？然后最后一个小问什么？几个力量作用？早就画出来，几个力量3个、4个、5个，不要让我回答4个，这就结束，懂不懂？所以这一整套呢，请你好好的抄6遍，好好的学下来。我跟你讲，我教你这一套呢，就是最强的意思，懂吗？一招半式，你够强就可以闯天下。你好好把它学好，你不要呢，这种东解一题，然后说这个式是这样，这个这样，列，然后东背一个西背一个没有用，你只要照这流程，这里的题目全部都可以解，没有一题解不出来，懂不懂 ？OK， 好，那就到这边，肖哥。要。开幕希望。